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今天我们去修个洗衣机啊，走吧。这个洗衣机啊是一个海信的，它这个故障问题很少见。就说洗衣服啊，你看已经开到最高水位，最高水位它只能放到1小半水，它就工作了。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就是说，如果说你调到中档水位的话，它这个桶里面根本就不进水，直接就洗了。还有第三个问题就是，直接调甩干模式吧，它会一直不动，一直就没反应，一直在排水，就是说桶不转。像这个问题啊，其实上很少见的。所以说像这种问题的话，一般呢我们先检查它的，先把它水位开关换掉看行不行。如果水位开关换掉不行的话，那就是电脑板问题。反正就这2个问题啊，我们先直接把它水位感应器先换掉再说。先把它水给它排掉。现在没水了吧？然后我们关掉，然后我们开，调到中档。开始，你看，进这么一点点水，基本上也就没有，基本上说没有水，它就直接转了，空转了，等于这个问题是不是很少见？哈哈，关掉吧。这个是一个压力管，那头是连接的内桶，这头是连接到水位感应器上面啊。你看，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水位感应器啊。都一样的啊。它这个装上去的话，真的要打胶水的啊。现在我们只不过先试一下，所以说先不用弄胶水上去。先换一个这个零件，先给你试一下。好，好了啊，它现在就可以了，现在甩干也可以了，刚刚试了洗也可以了，没问题了，就是这个问题换了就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再见。